是有人喊你们？进界先这些人看着。当时就首先人家白头先日里刚脱了呗，石头公开上是咱你中看见上层有了呗，咱家这个石头在日滚落之后是啊，这就发生了变化了呗，就上面就开始这就绿了呗。就开始划拍了。党德员这个机制信息灾害员发挥了特别重要的作用，它是第一时间响应，第一时间报告给村委会，村委会报告给镇政府，然后我们组织人员进行撤离。当最后一名村民撤离到安全区域，村民们发现滑坡已将邻近的几座房屋淹没。从张德元发出预警到全村完成紧急疏散，整个过程仅用了20分钟。